老板你好，我想来个肉红酒。要等下一波。嗯，好。我怎么开始给你做了 ？OK。老板，我们这个是怎么收费的呀？现在是分享，就不用卖钱。这个家是什么呀？这家是化名，还有一些香料，比如说肉桂。然后我加点柠檬汁，因为本身的话，水果里面的糖分还有酒的糖分都很高了。对，得要加点柠檬汁，让它没有那么的甜。啊，这是一个 Billy4 的一个蜂蜜，然后来自于国外，然后里面会带一些花香，然后一些不是那种甜腻的糖分，我就不会加糖浆在里面了，可以用上这个蜂蜜，会更加舒服。这个酒是叫做普拉蒙，来自于法国的。酒精度数会不会很高啊？不会很高，因为酒的话通过温度会蒸发掉的。然后现在就煮了。就 等一下就好。老板，我可以冒昧问一下，你是男生女生？错。老板，为什么要挂蜂蜜啊？因为这种酒会偏酸的话，会让蜂蜜会比好，谢谢你。